你想清楚没有？在这里。很简单的，你只要答应跟我们合作，我保证你老婆孩子的安全。王八蛋！儿子，我知道你很疼爱你的妻子，跟我们合作。妈了个巴子，福田，你抓女人孩子算你本事啊？你要再杀我！哎，古人爷，我发现你怎么那么拧啊你？这不是你呀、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要再不答应合作，那大妮子，像大妮子这么水灵，我还真不舍得杀。哎，要不然这样好不好？把大妮子送给皇军去当慰安妇。哎呀，哎呀，畜生！你个王八蛋！我杀了你！我他妈杀了你！顾仁义，个畜生！严爱根。别想你死！滚！你给我等着！我杀了你，个畜生！死完了吗？好死！姑嫂，不要愤怒。刚才叶嫂只是开个玩笑，但是如果你一意孤行的话，叶嫂的玩笑恐怕会变为现实。你的妻子美貌无比，如果作为阿芙，我相信一定会提振士兵们的作战气势。姑嫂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慢着，让我想想。你们想要放了我老婆孩子？没有问题，只要你答应我们的条件，我就可以给他们安排个住所，他们在那里可以等你。好，你们想让我干什么？我想接住你的影响力，劝说汤泽义放下武器，鬼训皇军。我没这么大本事，这事儿还是你们自己去说。你们是好兄弟嘛，试试看吧。如果成功，你可以拿到赏赐。福田，别跟我说什么赏赐，最多算是个交换条件吧。阁下想要什么？如果我答应你去劝说唐子怡，如果劝不动他的话，他一定会杀了我。所以，我要你们确保我跟我家人的安全。这当然，你可以住在我军营地，
我可以给你和你的家人提供最豪华的幸福。没用，我只要在这儿，不管我躲在哪儿，他们都会找到我杀了我。所以你们要答应，让我跟我的家人远走高飞。好，一言为定。 福田，我现在就要见我的家人。姑嫂，不要着急，时间之后一定让你见到。 大师，好久不见了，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外出游方多日，施主别来无恙。不知今天的运气如何？大师，钱上怎么说？ 天官赐福啊！大师，请解签。世人不知德高升，庄户人家收成风，买卖生意立业后，将一占之，吉亨通。抽得此签，一切谋望皆在吉庆，忧愁尽去，万事平安。 诸事通顺，出门见喜，灾消病散。今日的确时势连连，我看我的福运到了。<笑>福运到不到，那就要看施主是不是惩恶扬善了。你是谁？阿弥陀佛。 施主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叫那人躲开！小伙子。 下车，下车，开车，走。
是假的，狗日的！ 福田老师，您打死的那个和尚，他就是当年步云山的柳子，杜三枪。他一定是唐子义派来的，想抓我，换古仁义。嗯，那晚上也吩咐不给他们点颜色，他们不知道黄忠的威力。是啊，福田老师，我看这个古仁义没那么容易投降。 他以为他的两个孩子在我们手上，所以愿意合作。我认为，他很可能是假装投降，然后等着他那帮胡子兄弟来救他。如果让他知道他的两个孩子没在我们的手上，那怎么办？怎么能确定他是真投降，还是假叛变？抗当那次，前一段时间。 咱们不是抓了一批反日分子的吗？干脆，咱们让古仁义亲手枪毙他们，完事之后往报纸上一登，咱们把古仁义归顺皇军这件事给他坐实了。这个唐子义知道古仁义叛变了，肯定是会改变他的计划的。 顾桑。
这些人苏有余辜，为了证明你的中奖，请你亲手把他们枪毙。福田，没这个必要吧？为了证明你的中奖，请吧。 你这是不相信我是吧，胡仁义？不能光用嘴说，我们还是想看看你的实际行动。叶胖子，你他妈是不是中国人啊？啊！你杀一个试试啊，我下不了手。你下得去手。站定了，站定了。 只要你开枪，我们一定会放了他。否则的话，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第一个死是你的太太，接下来是你的女儿，最后一个死是你的。 儿子，姑嫂，考虑清楚。我数到三，如果你不开枪，那就不客气了。 果仁义，继续啊！ 为什么不开枪？把他眼罩给我打开。为什么？打开！
你给我小子嘞！你认识他？不能杀！唐子毅的儿子，陆三，做得好。皇军一定重重有赏，有什么需要，尽管提出来。我想马上见到我的老婆孩子。我根本没抓到你的孩子。李青莲，你他妈骗我！郭仁义，你已经没有退路。你除了跟大日本皇军合作，你别无选择。叶桑说的没错。你枪杀方日分子的照片，明天就会出现在报纸头版。我很理解你此刻的心情，谁都不愿意成为民族的罪人。如果你愿意跟我们合作，我可以命令把底片销毁，保护你的名声。知道以前做的都是错事了吧？好，我给你一个悔过的机会。唐子毅的儿子现在在我们的手上，我们想让你代表皇军去跟唐子毅谈判，劝唐子毅归顺皇军。你是他磕头的二哥，这件事情你去做是最合适的。叶胖子，你跟唐子毅认识几十年了吧？不对。你跟唐子毅打交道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这唐子毅什么脾气秉性，你们不知道啊？让我去劝说他投降，你们死了这条心吧。不管怎么样，你得试一下。顾桑，拜托了。先把我老婆还给我。
伤着吧？我没吃。当家的，咱们这是在哪儿啊？小日本子的兵营。小金豹跟小宁子怎么样？放心吧，大姐带他们从地道逃跑了。没事就好。但是苏雅姐，被叶青林给打死了。杀了呀！不会，在老三的事没有个结果之前，日本人不敢动的。刚才我是为了救他，才跟日本人说出他是谁，要不然当时他就死了。现在好了，我们还有机会想办法救他，啊。亮甲镇的街坊邻居们，反日匪首唐子义的亲生子被俘虏了，皇军诚邀唐子义来和谈，你们谁要是认识唐子义的，就给他捎句话，只要他跟皇军合作，一切都好商量啊。被抓的前一天，根据萨宝斯下山带回来的消息，日本人这次只对咱们要行动的这八个粮库增加了守备，其他粮库都没动静。这说明日本人这次增兵是针对咱们这次行动。现在看来，这一切跟红茹被捕有关系。大卫队，你的意思是红茹叛变了？你放屁！他们谁叛变了，红茹也不会叛变。我是说，万一要是他小组上有人叛变了呢？红茹的小组遭到破坏，应该就是日本人消息的来源。但是红茹他们只负责八个粮库的情报搜集，就算是他们内部的人出现了问题，日本人也不会知道我们联合其他的抗日队伍一起行动的计划。即使他们加强了守备，我们还是有机会完成这项计划。我说玉珍，你现在还在说这计划，那我问你，红茹怎么办啊？难道你准备放弃红茹，继续劫粮计划？到目前为止，所有的抗日队伍对我们的倡议都非常拥护，他们已经陆续向步云山集结。如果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因为个人的原因而放弃了这项计划，那么对他们的抗日积极性来说，会是不小的打击。这打击日本人，以后还有不少的机会吗？咱们下次还可以劫别的吗？可是红茹的生命只有一次。我说玉山，他可是你的亲生儿子。如果这一次错过，我们将永远失去红茹。这是我们发起的第一次抗日联合行动，劫粮事小，但是对于号召整个东北抗日武装联合起来，却是意义重大。这次的行动
绝不能半途而废。大哥呀，计划不能改变。日本人已经知道了我们的劫粮计划，又在这个时候找我谈判，目的就一个，拖住我们，扰乱我们的行动，他们好安全地把粮食运走。谈判是个机会，我要看看日本人究竟对我们的行动了解多少。宋哥，你不能去，你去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不会，日本人在报纸上大肆宣扬这次谈判，就不敢耍什么花招。如果在谈判的时候对我下手，那么从此之后，所有的抗日武装不会再跟日本人谈。三哥，小日本干的缺德事儿还少吗？他懂什么叫江湖道义？三哥，咱可不能信他们的。给日本人捎封信，谈判地点咱们定，双方带兵。不得超过二十人。站住！干什么？过来！过来！别开枪！别开枪！我是来送信的。给谁送的信？给你们长官的。等着啊！三，谈判双方不得携带任何武器。四，双方带兵不得超过二十个人。这唐子义也太嚣张了，这蹬鼻子上脸吗？这不是，你看，居然谈判地点还得由他们来定，敢跟咱们大日本皇军谈条件呀？我看呀，咱不如把他……哎，爷桑，不要冲动。唐子义是弱势一方，提出这样的条件，完全在我预料之中。那咱真跟他谈呐？当然要谈。何半仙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不如啊，咱在谈判的地点事先给他埋伏好，等到谈判的时候，咱把这唐子义给他一网打尽。叶子，亏你还是个中国人，连你们自己的地形都不清楚。我都知道这个谈判地点。这个地点，周围几百里没有任何阻挡，没有机会埋伏士兵的。这个唐子义果然是心思周密，考虑事情面面俱到。如果能够把他争取到我们大日本皇军的队伍中来，想必一定会如虎添翼啊！我看这唐子义啊，他就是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咱们大日本皇军那一向是信守诺言的嘛，是不是？福田君，爷桑，明天和古人一起带上二十个士兵去和唐子义谈判。嗨嗨。
宋红茹，你二叔来看你来了。啊，不对，应该是你二伯。过来呀！我们爷俩聊会儿天儿，你也在旁边听着呀。聊会儿天儿啊？聊吧。我不用听，你们爷俩好好的商量商量，明儿怎么劝唐子义吧。 交错，命运在考验我，信仰的柔情在。